10月25日，小沈阳女儿晒出一段自拍视频，此次自拍中沈佳润长发随风飘飘，仙气十足，稚嫩瓜子脸蛋精致出挑，身穿白色 T 恤尽显美少女风范。据悉，小沈阳和沈春阳的女儿名叫沈佳润，出生于2006年，在2014年年初，小沈阳就曾带着女儿上过一档亲子类真人秀，但却遭到网友们的各种非议。很多人都说他的女儿长得丑，这让小沈阳一度难过伤心到落泪，说非常后悔带着女儿参加这个节目。此后多年，他都没有让女儿在公开场合亮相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沈佳润的五官逐渐长开，皮肤也越发白皙，果然是女大十八变，越变越好看。被拍到和父母同框时，身高出挑，颜值和气质似乎从前大不相同。